由于我长时间泡在网络里，所以我相信网络其实是有真爱的，我就深有体会。因为我处过两个对象都是在网上认识，现在我想找一个能照顾我的，最好年龄比我大，4岁以内我都可以接受。我能接受离异的，有孩子的，因为我觉得离过婚的女人更懂爱，更会疼人。我上一个对象就是离异的，因为他对我特别好，甚至能给我洗脚。我还有一点要求啊，就是头发必须得顺溜，得长，所以必须得板着。我特别能惯媳妇儿，不管几点你想吃啥，我都会想方设法给你整的。我想要一个项链。我瞅你好，长得像项链。除了吃的以外，如果你主动管我要，我坚决不会给你买。来，4号小甜甜。小伙儿，你说你要找一个年龄比你大的，还会照顾人的，那个你上一个女朋友你就特开心，能给你洗脚，你找保姆啊？那对我一个好，我对她10个好，她给我洗脚，我不一定给她洗啥呢，是吗？你能给她洗啥呀？洗脚呗，洗脸，洗手，洗完脚洗脸，是不是？洗衣服。不是孩子，我真怀疑你们俩就在浴池里工作。没有，就是表达爱呀，表达关怀，它不仅仅在于洗。对，小伙你找个搓澡的，哪儿都能给你洗。都整不会了，你们给这俩小甜甜，你都给他逼到墙角了啊！来，10号周哥，这儿呢。哎，看着了。睁眼说瞎话。你看哪儿呢？我真怕举手那个吗？对呀，你举手的号是你看的是几号？15号吗？啊？你看的是几号？15号举手了吗？对呀，这10号跟你说话呢。啊，这个我这么大一个坨你无视啊？咋的？你像我21岁大蛇精呢？他关键搁那举手了，我以为他搁那。那哪儿发的音你听不出来吗？下回你别举手了。我想问你，小伙儿，那件姐不行，我高低得举手。我这个小伙儿，刚刚短片说的，你想找二婚的，找那个带孩子能接受。我说那会疼人，这点我挺赞成，说挺对的。我就二婚的，比较会疼人。但你说的又得你前女友给你洗脚什么的，比你大几岁能接受？咋的？你缺少母爱呀？好像没断奶的孩子呢。